台西是国内粉油的重要产地，是粉油更是当地名产之一。乡内有一位已经传承三代的是粉油业者，伊用着粉油仔啊落去生，唔呐切甜果青，为了让消费者安心食用，伊嘛主动将产品上盐，通过 SGS 检验，希望让大家食到美味和健康。将一粒一粒新鲜的粉球生在独家的配方当中，就是美味好吃的生粉球。台西乡有一间祖传三代的生粉球，坚持使用粉球仔来制作，唔呐口感较脆，口味嘛有海产自然的甜味。第三代业者吴佩静表示，来传承这项手艺，就是希望让咱客食到怀念的阿嬷手烙菜。一开始是因为我婆婆做。那因为我们这种东西都是用文革幼苗，不是用那种淘汰掉的那一种，所以我就是想要继续延续这一个古早味的东西啊，因为我们本身都觉得它很好吃，从小吃到大，所以我想要把它继续延续下去这样子。购买我们腌文革的客人都可以回忆到这样的儿时记忆，这样会想到阿嬷那一代啊带我们长大，然后就是吃它这样的秋肉菜这样。随着时代的改变，现代人吃物件愈来愈重视养生，也正嘛将配方做调整。虽然上的原料真简单，不过要安怎调整蒜头、米酒和豆油的比例是相当的困难。也正表示一开始嘛浪费了真侪食材，了后再来调整到即马上美味的配方。就是因为现在人的养生观念蛮重的，所以原本的很重咸的口味，有慢慢把它调成以符合现在人口味的部分。啊，因为刚开始试的话，浪费很多那个酱料啊、食材啊，主要就是用蒜头、米酒跟酱油下去调啊。之前有浪费蛮多，就是试了十几二十次，然后现在慢慢有调到我自己喜欢的样子。它就是不会让你觉得死咸，那倒也不会到说没有味道，让海鲜的腥味跑出来。吃一口会让你会想要再继续吃这样子。然后也会感受到海鲜那种鲜嫩鲜甜的感觉。吴佩静也将伊的产品送检验，那通过 SGS 的检验，也通过八大营养分的检查。海产类的产品上重要的就是卫生。吴佩静希望顾客是吃了美味佮健康。因为我本身自己吃东西也蛮挑的嘛，所以到外面买东西都一定会看到有没有合格啊检验的部分。所以我就是想说我们客人也买蛤蟆的客人很多，想要让他们吃了也会觉得很健康很安心这样子，所以我就把产品送到国际权威 SGS 检验这样子，就是有通过微生物检验有三项嘛，然后最基本的三项微生物检验跟那个八大营养标示都有检验到，都是合格的这样子。希望客人都可以对我们的产品很放心，很吃的也很开心这样子。用粉球在做成的是粉球，敢那伫清明前后三个月会当买到，有兴趣的民众会当到业者面找来注文。记者林宏彪采访报道。